公主在逃跑，小红帽子担心大灰狼。听说疯马喜欢爱丽丝，丑小鸭会变成白天鹅。听说彼得潘就长不大，杰克他有自信和魔法。听说森林里有糖果屋，灰姑娘丢了心爱。神经病啊 ！What？ 咦 ？What？ 有人。有人。再见我的爱，我的
再见我的过去啊，王子。有人。有人。